OK， 好，如果东西万一不小心卡到机器里面去的时候，第一个动作先把桌面上的牌都清完，清完之后呢，电源线先关掉，电源一定要先关。然后第三个，你把这个压条向上面搬一下，好、哦，把它就起来了。好、哦，好，起来之后这个叫做压条，你就把它放旁边，不要理它。然后再来第四个动作，把这一块板子直接掀起来，好、哦，从有标签的地方直接。把它打开，打开之后呢，再来两只手把这个中间的圆盘往中间，好，往上提，再把这个隔音板拿起来，好，我们就可以这个时候就可以看到里面的东西，看是卡住哪里。如果万一没有看到在这里啊，最后一个动作，这个面板是可以掀的，你要往后拉，它就起来了。那会卡的话，就是会卡在这个白色这个头的地方，哦，所以钱啊、筹码、啊、会掉的话，注意这个地方，哦，每个地方都可以掀哦，不是只有这一边，这一边也是可以掀的，哦，直接往后抽，然后拿起来，哦，它就 OK 了。那你放下去，你都排除故障完的时候放下去，要记得四个卡榫点，哦，一定要先卡住再推。如果你是要就是要刚好要放下去的时候。硬放是放不下去的，你先往后退，好、哦，听到咔咔的声音，这个时候再往前推，就搞定了，好、哦，它就一定会平整，哦，这个也是一样哈、哦，你看你这样放是不平的，就表示你没有盖好，所以你就往后拉，好，咔咔下去，再往前推，好，左右稍微摸一下，如果有平的话，就表示你盖的是平整的，好，最后一个动作，这一个隔音板。一样也要放好、哦、一定要放平。好，都好了，桌面就可以盖下来了。盖下来之后呢，这个压条它是正方形的，随便你怎么放、哦、但是就是一定要摆正。脚边是两个脚先下去，双手往内压，再往下按。好，这样就平整了。OK。